其中一个节目就是有演唱过这首《咖喱蓝调调》。对对，其实我一直有我蛮少机会唱这个福建歌，然后这首歌是因为有唱过，然后稍微有一些些的把握。不过我其实是不会说福建话的，哦、不会说福建话，那你怎么学唱福建歌？因为我是原住民嘛，然后可能念书的时候也是讲中文。所以就比较少有机会讲福建话，所以我每一次要唱福建歌的时候，我一定是就是我们用所谓的叫什么注音符号，就像你们会用字母拼音一样，我是一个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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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把它写出来，然后那几天就是起床、吃饭、睡前就一定要看哦。我觉得既然要唱，就一定要把它唱到至少有一些些的味道这样。未晓唱福建歌，阁会使唱到安尼好，我拢加予伊一个掌声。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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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